第31集。第二天一早，魏嬷嬷就进来了。李小暖吩咐冬末将银票子用块白绸子包了，递给魏嬷嬷。这里有几两银子，嬷嬷一并带给他。媚儿在水云间投宿，用的是昭云的名字，跟周侯爷府上的婆子只说是香菱的托付就是了。魏嬷嬷答应着接了银子出去了。隔天，李小暖和古云山说了，让人收拾东西，又给春俏两吊钱，打发他回去养病去了。日子缓慢着平静下来，转眼进了9月，到了兰芷出嫁的日子。吃了午饭，冬末就告了假，和珍珠等几个二等丫头一起结伴去刘家吃喜酒看热闹去了。李小暖坐在西厢桌前慢慢写着字，心里微微有些感慨，真是有人欢喜有人忧。春俏和刘家就是隔壁，听着隔壁刘家的喧天热闹，春俏心里不知道难受成什么样子，不知道他娘是不是送他出去避一避了。李小暖写了小半个时辰的字才放下笔，歪到东厢榻上看书去了。傍晚时分，李小暖正准备换衣服去瑞宣堂请安，冬末满脸仓皇着匆匆进了屋子，屈了屈膝，就直接转身打发几个小丫头出去，只留下兰初。李小暖也跟着脸色紧张起来，冬末转过身，嘴唇颤抖了片刻，才勉强说出话来。姑娘，出大事了，春俏碰死了。李小暖惊得一下子跳了起来，冬末端着榻几上的残茶一口喝了，气息仿佛顺了些，话也流利起来。早先还好好的，到刘家前我还转到春俏家看了看她，跟她说了几句话。姑娘知道春俏和刘家就是隔壁，那时候她还好好的，跟我说话什么的都好好的。大约身正的时候，新娘子进了门，刚在堂前下了轿子，春俏就冲了进来，指着刘元海从头到尾说着两人的交往。冬末捂着脸哭了起来，李小暖忙将手里的帕子塞给他，着急地问道，然后呢，出了什么事儿了？这怎么就突然碰死了？你说完了再哭呀。冬末用帕子拭着眼泪，止了哭泣，抽泣着说道，姑娘，现在想想，那个时候他就是存了要死的心了，要不然也不会那么一点不害臊的连两人私底下在一起的事儿都说得明明白白，有孩子的事儿也说了，打胎的事儿也都说了，说完这些那么多人就没人拦着，就任他说，任他碰死了，人都傻了，他手里拿着把剪子，就站在兰芷和刘元海中间，指着刘元海大骂说，谁若上前拦他，他就刺死谁，再自己抹了脖子，跟着兰芷的喜娘上前拉了一把，被他一剪子扎在胳膊上，血溅的到处都是，只好让人赶紧去找他爹娘来。他说完了，眼睛通红着，指着刘元海诅咒他，说死了也要化为厉鬼缠着他，缠得他日日夜夜不得安宁，然后就一头碰死在堂前的柱子上了。真死了？李小暖直怔怔地问道。冬末抹着眼泪点点头，流了一地的血，满院子都是血。李小暖喉咙紧得说不出话来，呆呆地站着，一脸茫然的不知所措。仿佛过了好长时候，兰初上前扶着他坐到榻上，李小暖缓过神来，转头看着冬末和兰初，茫然而伤感地问道，怎么会这样？他怎么会这样想不开呢？兰初忙倒了杯热茶端过来，
递给李小暖。李小暖木然地接过杯子，一口口地喝了茶，眼泪一滴滴落了下来。三人垂着头沉默了一会儿，兰初强笑着说道：我让人送温水来，姑娘洗一洗面，再耽误就过了请安的时辰了，老祖宗和夫人必定也知道这事了。李小暖点点头，兰初叫了小玉和秀文进来，侍候着李小暖敬了面，跟着李小暖往瑞轩堂去了。瑞轩堂里气氛有些沉郁，几个人小心地陪着面色阴沉的李老夫人吃了饭，就急忙告退出来。李小暖告了退，迟疑着看着李老夫人一眼，李老夫人看着他，有些疲惫地挥了挥手，低声吩咐道：你回去歇着吧，有什么事儿啊，明天再说。李小暖忙屈膝退下了。看着四人出了院门，李老夫人长长地叹了口气，转头看着周夫人，伤感地说道：哎，咱们在京城这么些年，这老宅子里也没人调教着，竟出了这样的事儿。李老夫人伸手拉了他坐到榻沿上，轻轻拍了拍他的手，温和地说道：这事儿啊，根子不在这两年，咱们回来前呢就生下根了。唉，这事儿啊怪不得你。李老夫人叹着气接着说道：树大有枯枝，这下人多了呀，也难保个个都是好的。他们两家紧邻着，就是这府里规矩再严，也管不了他家去做什么事儿啊。他自己呀，也说得清楚，渐渐交往都是托辞告了假，回家才得见的面的。唉，这孩子呀，倒是个烈性子。周夫人暗暗舒了口气，面容微微放松下来。李老夫人温和地看着她，接着说道：当初这老刘管家多谨慎的一个人，几个儿子呀也都教导得极好，可是啊，到了孙子这一辈儿，他老去了，这孙子就长成了这样。李老夫人语气里带着些厌恶出来，顿了顿，转头看着周夫人问道：兰芷和他娘来见过你没有？这怎么说的？见过了，兰芷吓得呀只知道哭，他娘也没想到那刘元海竟敢惹下这样的孽债，恨得呀一劲儿地打着自己的脸，说自己有眼无珠。还有那刘管事带着刘元海现在二门里跪着呢，春俏爹娘啊也在二门里跪着。李老夫人重重地叹了口气，轻轻摇了摇头，沉默半晌，声音平稳地吩咐道：让兰芷跟他娘回去家里，这亲事啊就算了，春巧爹娘啊也让他们先回去吧。哼，那两个就在二门里先跪一夜吧。周夫人急忙点头答应着，让人吩咐了下去。李小暖做了一夜噩梦，第二天早上很早就醒过来，呆呆地看着帐子顶，茫然着不知身在何处。兜墨和兰初侍候着李小暖洗漱干净，换了衣服往瑞轩堂请安去了。周夫人早上没过来瑞轩堂，几个人陪着李老夫人吃了早饭。
古萧去陈先生处上课，古云山和古云欢告了退，李老夫人留了李小暖，示意他坐到榻上，并退了屋里侍候的丫头婆子，看着李小暖温和地问道：春俏这事儿，你事先可知道？李小暖看着李老夫人，慢慢站起来，跪到地上，点点头。李老夫人伸手拉她起来，低声说道：老祖宗啊，不是责怪你，你别怕，我只是想着呀，你是个聪明伶俐的，你院子里的事儿啊，只怕瞒不过你。你也是个肯担当的性子，所以呀，才这么问你。李小暖眼泪滴下来，抬手用帕子按着眼角，低声回道：老祖宗，这事儿都是我不好，一知道这事儿，就该过来禀报老祖宗。不该让他回去找刘元海，这事儿。李老夫人轻轻拍着李小暖的后背，慢慢地说道：你知道这事儿，就让他去找刘元海，也是好心。可你想想啊，刘元海若是个好的，指婚那会儿啊，就该明说了。那个时候既然瞒下来了，再找他说能有什么用？李小暖想了想，点点头。李老夫人低头看着他，接着说道：你放他回去养病，是想让他去做了那孽胎，再从头做人。可这人哪，做错过事，只能在错处爬起来，不能装着看不见就绕过去，这绕啊是绕不过去的。李小暖仰头看着李老夫人，慢慢点点头。李老夫人低头看着他，顿了片刻，接着说道：这事儿啊，若是你知道的时候就跟我说了，也不过啊，就是把春俏指给刘元海，再打发两人去庄子上做几年苦力，给兰芷呢再另行指婚，何至于有昨天那样的惨事呢？李小暖脸色一点点苍白起来，他的思维，他的想法和这个世间有太多他没有意识到的差距。潜意识当中，他把春俏的事不过当成一场识人不明的失恋罢了，背叛了就去抛开，自己检讨了再重新来过就是，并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可这个世间的男男女女只有婚姻，没有恋爱，早知如此，他应该让春俏去找刘管事，而不是刘元海。李小暖双手拧在一处，身子微微站立了下，看着李老夫人悲伤地说道：老祖宗，是我害了春俏。这也怪不得你，说到底呀，都是他自己不尊重，这女儿家把持不住，坏了规矩，哪个不是最后害了自己的？这事儿啊，你也别想太多了。只是啊，以后若是再有什么事，记得要跟老祖宗说。府里呀，有府里的规矩，出了什么事儿，该哪能处置就要哪能处置。你今天哪包容下一个春俏，明天别人有了错儿，你是罚还是饶啊？若只是一味的宽容，
这家里上上下下几百口子，岂不乱了套了？你以后出了嫁，做了当家的主母，这赏罚上头啊，也要依着规矩，分明着了，可不能由着自己的性子。李老夫人轻轻拍了拍李小暖，温和地交代着。李小暖垂着眼泪站起来，跪在榻前，仰头看着李老夫人，低声说道：老祖宗的教导，小暖都记下了。李老夫人伸手拉起李小暖，拉着她坐到榻上，叹了口气说道：你虽聪明，到底呀年纪小了些，凡事自然要长辈多教导着些，才能明理懂事呢。这事儿过去也就过去了，你也别再去多想了。李小暖耸拉着肩膀，垂着头，沉默片刻，仰头看着李老夫人，伤感地说道：老祖宗说的我都明白，可我心里还是难过得很。春巧。李小暖顿了顿，咬了咬嘴唇，接着说道：我一想起他，心里就针扎一样的难过。老祖宗，我想给他做成法事，去寺里看着，给他做成法事。李小暖声音渐渐低了下去，李老夫人慢慢叹了口气，拉着李小暖的手，声音和缓地说道：毕竟侍候了你这几年，想去呀就去吧，你就去灵应寺住两天，静静心去，让寺里呀给春巧做几场超度法事。你也不必看着给他做法事，折了他的福分呐，倒不好了。灵应寺离这里也不远，吃了午饭呐，让孙嬷嬷和魏嬷嬷陪着你一起过去。李小暖忙起身屈膝谢了。李老夫人又拉着他温和地安慰了几句，才打发他回去歇着了。吃了午饭，李小暖带着冬末、兰初、小玉和秀文四个丫头，在魏嬷嬷和孙嬷嬷的陪同下，带着四五个跟着出门的婆子，在二门里上了车，往灵应寺去了。古潇闷闷不乐地将李小暖送到二门，依依不舍地看着车子出了大门走远了，才垂头丧气地转回来找林先生学画去了。李小暖在寺院东边的一个宽敞院落里住下来，孙嬷嬷去寺里找方丈安置超度法事，魏嬷嬷和冬末陪着李小暖从大雄宝殿起一起磕头进香，直到最后面的药王殿，又在寺里随洗了大半个时辰，才转回了借居的院落。晚饭前，寺里传来悠扬的晚课声，李小暖站在院子里静静地听着含糊静谧的诵经声，心里渐渐放松着安宁起来。吃了晚饭，李小暖拿着本经书有些出神地歪在榻上，冬末先连进来屈膝见了礼，侧着身子坐到榻沿上，低声禀报道：我刚问了孙嬷嬷，孙嬷嬷说今天晚上周嬷嬷带着兰芷就去求见了夫人，老祖宗吩咐亲事就算了。冬末顿了顿，脸上闪过丝感慨和悲伤，接着说道：昨天晚上刘管事带着刘元海还有春巧爹娘都到二门里跪着请罪去了，后来老祖宗遣人让春巧爹娘回去了，刘管事和刘元海在二门外直跪了一夜，咱们从瑞宣堂走后，老祖宗才让人带着刘管事父子进去见他了。李小暖凝神仔细听着冬末的话，冬末重重地叹了口气：
唉，孙嬷嬷说呀，刘云海头都磕破了，血流了满脸，刘管事啊自己抽着大嘴巴子，只说自己没管好儿子，求老祖宗恩典，说要。冬末低声说道，孙嬷嬷说呀，老祖宗很生气，可是也没多说，只说刘元海既要娶了春俏，他自然要成全了，等刘元海成了亲，就让他去北地的庄子干几年活去。李小暖垂着眼帘沉默了半晌，春俏这会儿若是在天有灵，他可还愿意嫁给刘元海。老祖宗打发刘元海去北地庄子吃几年苦，也不过如此，能罚的也不过如此，女人的报复不过就是当着人的面抹了自己的脖子。冬末用帕子抹着眼泪低声说道，寺里正给春俏做法事呢，我刚去上了炷香，只盼她下辈子做个好命的人。李小暖转头看着冬末，做个好命的人，什么样的人才叫好命呢？第二天，李小暖早早地起来，默默地坐在窗下抄着院经，直到傍晚时分才工工整整地抄完了一本本院经，一张张仔细理好，用了块白绸布包了，叫了冬末进来嘱咐道，这是我给春俏抄的经，你拿去寺里给她焚化了，也算是我的心意到了。冬末郑重地接过绸布包，屈膝退了出去，捧着院经往寺里去了。李小暖站在正屋门口，看着他出了院子，转了个弯，看不见了，才低头回到桌前，摊开纸笔，又取了本心经，工工整整地抄了起来。李小暖在灵应寺住了五天，每天只静心抄经，回去时捧了一本抄写的极工整的多心经给李老夫人。李老夫人翻着李小暖抄的经书，叹息着揽了李小暖在怀里，半晌没有说话。又是一年秋，接着又是一年冬，转眼就进了腊月。秋冬之间，古府因着络绎不绝的求亲媒人显得热闹起来。古家本就是越州名门，就是在两浙路也是数得着的富贵之家，如今虽说没了家主，说起来一门孤寡，可周夫人娘家门第高贵，嫡亲的姐姐又是汝南王妃，李老夫人又是出了名的精明能干，古家的两位姑娘仍是整个两浙路名门望族之家中最理想的媳妇人选。李老夫人心里早有考虑，有些直接委婉回了，有些话里有话的拖着，没答应也没回死，只等着心目中早就相中的那几家上门求亲。进了腊月，李老夫人眉头就一天天舒展开来，先是台州府亲家上门给长子长孙金志阳求娶古云山，李老夫人热情招待了媒人，仔仔细细地打听着金家和金志阳的大小点滴，爱不释手，却又不吐口答应下来。李老夫人并没有为难几天，赵家就托了媒人，如李老夫人所愿，为长房嫡长子赵长春求娶古云山。